又是我的直播间的新老朋友们，大家现在好，我叫胡小香，我来自意大利佛罗伦萨，我的祖籍在浙江瑞安，很高兴今天在这个快乐又生活跟大家在一起分享。钱老师，你今天晚上要跟我们分享后面有这么多蛋白粉，还有这三瓶，这个是应该是软糖吧？你要跟我们分享对，哪？特别要跟我们分享哪一款产品呢？今天吧，就是最近碰到很多的人，哎。有没有？大家有没有碰到？就是一转身就忘记啊，也不知他呢，注意力不集中，心拿事着手重机重找手机，啊，我经常拿着手机找手机。哎，我手机放对，就是说注意力不集中啊，他就会。平时呢，我们这跟他在讲话的时候呢，他就会，哎，你刚才在说什么啊？他又听不进去，因为他注意力不集中啊。还有一种人呢，就是呢，他呢，就这些老年人啊，随着这个年龄的增长，还有这些老人家会就是说我们在那里跟他聊天的时候，有些人会。有些朋友会这样，哎，我刚才想跟你说什么，我又忘了，忘记记不了，起来了。他会这样子，见就到，是边在说话，想说什么，突然又忘了的那种感对，觉啊。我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见这样的问题。有太多了，这种太多了，啊，我对，自己我也有，也经常会碰到这些朋友问题很多很多。就是呢，就说现在，我今天呢想跟大家呢就。推进一下这个，因为我们公司很贴心啊，出了这个一款这个软糖，软糖，这个就是说是提神醒脑的一个软糖。我呢称它是一个专注注软意糖，力软糖它的名字叫专注软糖，就是对对对，专注锻软炼我们的专糖，注对力。对对对。这一颗软糖呢，大家知道它的功效很大，它里面呢有很多的维生素 B，因为这个维生素 B 大家知道是我们人体营养需要的这个精神需要的这个重要元素，还有我们心灵的这个需要的这个重要元素都需要这个维生素 B 啊。因为像刚才跟大家说的呢，就是上面呢，就说这些健忘的人，他归根到底，一切都是他脑子里面缺氧，缺了营养。因为这个营养足了呢，就会提升我们的注意力啊，就会提升我们这个精神啊，是这样。所以说呢，这一款呢。它里面呢，就成分是这样，你看大家看到它是一种，看上去的一种葡萄型的啊，一个黑黑的是那个眼睛一样，因为这个呢还有一个功效，特别的功效就是它，是我们这个巴西有机农场，提取的这个植物，它的名称呢叫瓜拉纳，大家呢查一查就知道这个瓜拉纳的用处啊。就很多很多的用处啊，特别的这个特别是一种补脑无脑。啊，补脑给我们脑补这个营养。以前我们中国人是以形补形，你脑袋不好吃猪脑补脑，吃脑补脑。现对在对就是要对，吃这个，我们已对，之经前错都了。有这样子，对，所以说这个我们的公司很贴心。出了这一款专注力啊，我给大家看一下啊，它里面是一个 QQ 弹的一个形状啊，哇，好漂亮！看到了吧？这是一个橙色的，橘子这个橙子的味道，我呢会随时拿一个放到自己的嘴里，会随时吃，这个味道很好，是橙子的味道。哇，那你一天这样子吃，一天吃几颗啊？我这个软糖我会放在我的上班的里面，
工作旁边啊，我嗯，会有时候呢，我想着嘴馋了，我会去拿一颗吃一下。我自己本人，我是6颗，有时候会8颗。啊，6颗到8颗，嗯。嗯，我刚刚直播间有人问说，小孩子可以吃吗？啊，这个。对，小孩子可以吃，不过呢，这个里面呢，也有很少很少的分量很低很低的那个，有一点点咖啡因啊。不过小孩子也是可以吃的，小孩子一天可以吃1颗到2颗。嗯，就是看你的年龄，对吧？如果说像，十几岁了，其实也不是叫小孩子了，对不对？十几岁的小孩子对，十几十岁，多就岁像的小我自己家里的小孩子，孩，哎，有6、7年的，有零哦零六06年的和07年的，还零有六我家年，老大啊，我们一家人都会把这个呢当做一个零食，我们会在那里随时会拿着吃，后他面们直都播有间吃。有老师说，有人问说，小孩子因为有些是高考考试的时候嘛，考试的时候很紧张嘛，其实这个产品对考试的时候有帮助的，对吧？它对，毕竟就是专这注个嘛。产品呢，就是有提升。专注提神，有帮助我们脑子的一个专注力啊，还首先有对考试这个绝对是很，比如说我这个是对，高就考。像那些在高考期间准备要高考的，或者嗯，呢，有些学生呢，他是要比如说要写论文啊，比如说要写什么文章之类的啊，都呢吃上我们这一个专利力这个软糖，会学帮霸助你必的备。脑子里面。增强这个，提升这个脑，醒脑，提升，对提示，老年痴呆症会不会有好处呢？对这个。有，这个因为这个年龄，这个脑，我们人的随这个年龄的增长啊，脑子就会自然而然的就会记性会衰退啊，就说呢，吃上这一款。也会帮助我们老年人痴呆啊、健忘啊，它就是主要的功能，它就是说，这里面有个瓜拉纳这一个成分专利，是我们这个产品的专利，啊，它是专门，有提醒我们这个提高我们脑子的这个记忆力，还有醒脑，比如说比如说我平时我们。感觉心情不是特别的舒畅啊，会很烦躁的那个情况下，也会去拿一个这个吃一下，它呢也会助利用胃里面的维生素 B。哎，快乐维生素，对，就是说会给我们心情、心灵带来一个这个舒畅的这个感觉啊，我会去赶紧吃。而且那它这是样子呢，软它糖作的，为它主要的这个有三个功效，第一呢就是说，提神醒脑，提神醒提升脑。我们的专注力啊，还有呢，给我们呢就说，吃了呢会给我们脑子呢大脑脑子给我们大脑呢又增强了这个强力的这个专注力。吃了这个呢，会对什么事情呢会有感觉？我自己就有一个这样的感觉。看来我要电脑面前要放一盒，哈哈，要放一盒，随时我会在上班的那里有我在住家也有，都是这样的。像我们这些很多这些软糖公司出现，下次有时间呢，一一向大家推荐一下啊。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这个，在这一刻呢。这个专注力这个软糖呢，就说再加上我们这一个隐性记忆这个这一颗更好，这个效果更好。为什么呢？因为这一个呢也是给我们大脑补充这个营养的啊。所以呢，就说呢这两颗合体再吃，对，就就是说呢就年纪大的人，给如我。果说他的那个脑子有一点就是走下坡路了，啊，要吃这个银杏记忆胶囊。
啊，原性记忆胶囊跟这个专一粒软糖合体吃，它会产生各自不同的这个效果，特别功效特别大。我自己就之前啊，像我们在讲课的时候，我像拿笔，我像下笔记，我是下不来，就一听我向下，我你老师这不知道讲到哪里去了。自从我自己用了这两款产品。我现在老师在讲课啊，干嘛？我拿一笔，我就可以直接下来，就对我的大脑起了就说很大很大的作用，预防了我们就说年龄阶段这个健忘啊，给我们脑子补充了这个营养，大脑呢补足了这个营养呢，就会提升我们的这个记忆力、专注力啊，就各个。形象都会提升，是这样。非常非常的好，对，所以我们这个如果是有经常那个忘了钥匙在哪里的，拿着手机找手机的，肯定要把对，这个软糖要最吃。近就是身边很多人都是这样子。因为我们在欧洲，确实有时候事情很多啊，确实事情很多，有时候就会这个事情记着，那个事情忘记嘛，对吧？每天都要对。很多事情，然后一定要去补充，特别刚刚你后面介绍的这个银杏记忆胶囊，因为我们现在40出头，慢慢的开始就脑子就走下坡路了，你知道吧？包括我自难怪啊，难怪我都五字出头的人了，所己。以说我早就要预备这一对，个，啊，今天呢就说对大家呢就赶紧把这两个使用起来，这个两个产品合体吃呢，就说对现在那些学生高考对于这些老年进入年龄阶段会。出现这些老年痴呆呀、健忘啊，还有那些小孩子在上课注意力不集中啊、好动啊，都需要吃这一个，小孩子是好动，给脑子给补上这个营养，就会给我们带来很大的收益啊。那个学习成绩就翻一番了，哈哈，对吧？对对对。对好的，那我们的小象老师还有其他要补充吗？我就是说想跟大家说，赶紧把这两款使用起来，给自己呢，缓解这缓，就说慢一点进入这个时代，给自己呢，给旧忘的那个痴呆一下子赶不上了，说不上了，就就说不要痴呆嘛，不要慢一点，赶紧痴给呆自己了。预备起来，给自己呢，对，每天处于。这个最好的这个状态，因为有了这两款产品，脑子天天都灵活，蹦蹦跳跳什么都会。算账算得很快啊！我们 对在对西班对，牙的赶那紧些同使用起来学。希望直播间的朋友们今天晚上听到我这个一说呢，介绍给大家呢，我自己就是一个亲身经历，赶紧用起来。